照顾有需要的乘客，给他们让座，谢谢。从起点拍到终点，就做一个记录嘛。我真可怜，把这里电话做死了。就我，这个是你的工作吗？没，我是玩的嘛。你玩的？是电视台的？不是，电视台拿回来拍这种东西不会。那这种拍起什么用啊？没，那现在网上不是都有些人在做视频玩视频的吗？那有些人专门拍爬山，有些人可能拍风景，我就拍这种社会的一个东西的，这个跟记录自己真实。那有些不是喜欢拍那种搞笑恶搞的。大厅桥